今天我们讲解五搭牌原理以及如何分解自己的手牌。我们先来讲一下什么叫五搭原理。五搭牌原理呢，说的通俗一点呀，就是我们胡牌啊需要五搭牌，其中呢4副成牌加一个对子就可以胡牌了。成牌的话呢，大家也都知道，就是3张牌嘛。成牌呢可能是顺子，也可能是克子，但是我们组成每一副成牌之前都需要一个搭子，搭子最少是2张，也可能呢是3张，也可以是4张。但绝对不是一张不能称为搭子啊。关于搭子的具体价值，我前面的视频呢已经讲过了。然后我们起手的话呢是13张牌，庄家是14张，以平均几率来算的话，会有3、4张条子，3、4张筒子，3、4张腕子，然后几张字牌。再根据搭子的基础概念，我们会有条、筒、腕加字牌各到1、2搭。但是往往我们起手平均的几率呢并不大，所以呀，牌一起手，我们必须得快速的知道自己手里有几搭牌，多一搭不行，少一搭也不行，这个是基本功啊，我们必须得了解，要不然你打得越久，输的越多啊，因为几率久了呢，就会接近于真实。续盘当中呀，我们必须要时刻观察搭子的数量以及变化的情况，少一搭呢，我们要尽快的凑一搭出来。多一搭呢，我们就要尽快的拆一搭，因为我们越早拆，我们的进牌效率也就越高。我们要时刻记住，胡牌只需要5搭。来，我们先来看一个例子，比如说这手牌，我先来分解一下啊。3个1筒是一搭，3、4筒为一搭，8、8、9筒一搭，然后1对9万是一搭，6、7万为一搭，3、4万为一搭。这里再和大家说一下，分解手牌的话呢，我们应该优先分解出来成牌。成牌呢，包括了克子或者说是顺子，而且顺子我们应该优先分解出靠边的顺子，因为靠边的顺子呢是无法传递进牌的。在后面的清一色课程视频当中，我会专门讲解传递听牌的问题。第一步分解出成牌，第二步分解出对子，如果有对子带搭的牌型，可以一并分解出来。第3步再来分解出两面搭，第4步分解出卡张搭或者说是边砍搭，如果有3张连砍搭子，也可以看作一搭，一并给它分解出来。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个顺序。好，我们分解完手牌，大家可以看到我这儿呢有6搭牌，那么根据5搭牌原理，我们需要拆掉一搭，但是这个时候很多马友都会犯一个错误，因为这手牌呢我们手上全是两面搭子和对子，你都舍不得拆，于是呢就把这张9饼给打出去了。这就是一个典型的不知道5搭牌原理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啊，我们打掉这张9饼之后，我们手里仍然是6搭牌，后面无论我们是摸进2、5筒，还是腕子这边摸了2、5、8万，我们都需要去拆掉一搭。这样的话呢，我们又多了一张废牌在手里，所以我们早晚都需要面临着一个拆搭的情况。搭子再好再多，它也是没有用的啊，多了也是没有用的。所以这手牌呢，正确的打法应该是去打掉这张6万，留下这张9筒。为什么？因为这边3、4万我们需要进2、5万，而6、7万我们需要进5、8万。那这里就存在了一个有效牌重复的问题，因为我们都需要5万，但是我们选择打掉这张6万的话呢，剩下来的这个7万，它可以往9万这边去组上。这样的话，我们来了8万同样有用，来了2、5万我们也是同样有用的。所以当我们手牌是6搭牌的时候，我们应该尽早的去拆搭，这样的话就不会有废牌在手里。而且拆搭的话呢，应该去拆掉有效牌重复的牌，确定了有效牌重复的搭子以后，再去看一下打掉其中一张之后，剩下的一张能不能起到一个优化的作用，从而进一步给我们的手牌提供一个竞争。那么以上这个就是从分解手牌到确定搭数再到拆搭手牌的一个正确思维步骤，大家一定都要养成这个习惯，这样的话呢，我们的胜率啊想不高都难啊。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另外一个案例，现在我给大家几秒钟的时间思考，你们按照我刚刚给大家讲解的思维步骤看一下这手牌应该打掉哪一张，然后我再来给大家做讲解，看看你们想的对不对啊。这里再和大家说一下，我们后面的课程案例当中，我都不会去放这个盒里面出来的牌，因为盒里面出来的牌啊千变万化，而且盒里面的牌呢放了也没什么意义，只会增加我们的学习难度啊。
我们只需要看一眼就知道了，好吧？那么现在呢，大家思考一下，这手牌根据五大牌原理，我们打掉哪一张呢？来，我们先把这手牌分解一下，7、8条一搭，5、5、5、6饼为一搭，2、3万呢一搭，3个9万又是一副成牌，一对妖姬是一搭，3、4条一搭，这又是一个6搭牌型。这里估计很多马友啊会选择打掉这张6饼，或者说打掉这张5饼，对不对？不管我们是打6饼还是5饼，我们的手牌呢还是一个6搭牌。后面我们摸来了这个1、4万或者2、5条，或者是6、9条，都还要面临拆搭的情况。这样的话呢，我们手里就又有一张废牌在手里了。下一圈的话，你还是要去打掉，效率的话呢就会慢很多。其实现实中呀，很多马友都在犯这样子的错误，打到别人胡牌，自己都还在5搭牌和6搭牌之间徘徊，对不对？你自己还浑然不知道，总感觉自己这个手里全是好搭子啊，舍不得拆。但是搭子再好，你搭子多了有什么用呢？所以这手牌正确的打法应该是去打掉这张4条。为什么？假如说我们不拆这张4条，我们选择去拆掉这张6筒，那么后面假如说我们摸进来了一张5条呢，我们是不是又要面临着一个拆搭了呀？我们是要去拆2、3万呢，还是要去拆7、8条呢？还是去拆一对5筒呢？还是去拆这个1条呢？所以这手牌正确打法应该是去直接打掉这张4条，剩下来的这个3条还可以跟这边妖姬组在一起。这样的话呢，我们来了2条也是同样有用的。我们只是丢失了5条的进章，但是我的手牌呢变成了5搭牌。这样的话，至少效率要提高1圈。好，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牌型，同样的还是给大家几秒钟的时间去思考。你们看一下应该打掉哪一张，看一下你们学会了没有，好不好？好，时间到，我们先来分解一下这个牌的话呢，1、3啊，这个3饼是一搭，然后3个9饼是一副成牌，5、7万是一搭，1、2、3万是一副成牌，7条呢是一个单张，3条是一个单张。分解完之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牌我们只有4搭牌，对不对？我们缺一搭，估计大部分马友还是说就直接选掉打掉这张3条或者这张7条，对不对？其实这牌啊，正确的打法呢应该是去打掉这张1筒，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缺的是搭子，其他都不缺。我们如果打掉1筒的话，我只是损失掉了2筒的进章。那这里本来就是4搭牌，但是我们留下3、7条的话呢，这个来了1到9条，我们都可以去跟它组上搭子。所以大家记住啊，搭子多了我们去拆搭，搭子少了应该去凑搭。5搭牌原理它是第一要务，好吧？让我们看一下这个分解手牌的案例啊，看一下这手牌，4、5万为一搭。然后呢，这个9条为一搭，2、4、4条为一搭，7、8、9饼为一搭，2个7饼为一搭，3、4饼为一搭。这边的话呢，我们有2种分解方式，主要是取决于我们手上有没有对子。筒子这边呢是一个顺克队形，还是一个靠边的顺克队形。这种靠边的顺克队形啊，能够给我们提供最大的价值呢，就是一副成牌加上一个对子。但是我们手里呢已经有了一对9条了，是不是？所以说呢，我们应该优先把1砍7筒分解出来，这样子，然后把8、9筒呢看成一搭，3、4饼呢看成一搭，好吧？这样子分解的话，很明显，正确的打法就应该直接选择打掉这张9筒就可以了。那么如果说啊，我把这个2、4、4条换成一个2、3、4条呢，然后把我们的9条换成这个8条呢，那这手牌我们就不能这样子分解了。这手牌我们就应该把一对7筒分解出来，然后把7、8、9筒的成牌抽出来，这边对7筒看成一搭。为什么要这样分解？因为我们全手没有一个对子，是不是？这样分解的话呢，我们就应该直接选择打掉这张9条了，好吧？那我们再来看一个分解手牌的案例啊。好，我们先来分解一下，一对9饼是一搭嘛，4、5、5筒一搭，一对2万7、8条5、6、7、2、4，这又是一个6搭牌，是不是？大家觉得这样子的分解对不对？其实这样分解肯定是不对的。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万子和筒子这边无论怎么分解，它都是3搭牌。那么条子这边呢，我们其实只需要2搭就够了啊。正确的方法应该是这样的，一对7条带一个8条为一搭，然后4、5、6条为一搭，然后2条呢是个单张。所以说这手牌呀，我们正确的打法就是去选择打掉这张2条。所以分解手牌的顺序呢很重要，而且要尽可能的往5搭牌上面去靠，这样的话呢才不会打错牌，好吧？那我们来总结一下今天的重点吧。第一个重点，你们记住啊，分解手牌的顺序以及特殊情况下应该如何分解。
然后分解手牌的话呢，我们需要尽可能的往5搭牌上面去靠。第二个重点，明白了5搭牌原理，知道胡牌的话只需要5搭，再好的搭子多了1搭也没用的，再差的搭子少1搭也不行。那重点3呢，养成一个良好的思维步骤。第一步分解手牌，第二步确定搭数，第3步拆搭手牌。好，那今天的课程呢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